好，首先第一件事情啊，其实你也不见得要自己做了，很多网络上有很多音效，你可以去随便找什么，像我都习惯搜寻子弹音效，记得哈，格式按 Web 档不用再转一次。那所以我就找到这些嘛，这边有很多啊，比如说破几帕，有声音吗？没有，诶，那我看一下大炮呢？怪了，刚刚明明就有啊。哦，有了哈，这次有哈。OK， 那就是发出声枪响嘛。好，那我就把这个下载回来，比如我下载回来。那我刚刚提过啊，把它汇入嘛。那我这边顺便讲一下，你们看一下哈，这边有没有看到一个梅花或心形的符号？有没有？那这其他的没有啊？这是因为我刚刚才汇入，所以我做一遍 import， 我可以把我刚刚那个放进来，它就会多一个音效在这边。那你会仔细看，它是没有，不是没有，是多了一个星号。为什么这个没有？好，那我刚刚确定有了杠这个 ，yes。好，那这个杠呢，我就有听到吗？有啦，很小声，我想办法把它弄大声一点。好，有了，这是有了啊。好，那所以呢，会进来的时候呢，一开始只要你这个专案档没有存档，都会是这样。所以我们可以做一件事 ，save all。save all label， 这时候你就会发现这个符号会，怎么还没消失？正常应该要消失。你想它怎么没消失呢？就是这个星号啊。对啊，我存了啊。你看我 save all label， 好，不然这样。以后 save all， 好 save all。就只有一个啊。OK，save all。好，对，好啦，对不起，我错，好。好，学长比较好的。好，那就会把那个星号拿掉，是因为我没有存档。好，那不管它，我们来讲一下，那怎么样放声音呢？因为我已经有一个，我们说我们已经开始做好音效，那我就要开始整合一下我们所有的媒体，就是我们其实系统整合里面啊，很多时候都在做音效的整合，或是做多媒体的整合。你刚刚那个 bullet 放在哪里 ？Blueprint 里面吗？这个吧。你的那你的主角放哪里？这个。你们新安装的，你是直接从新安装你的男主角？第一个。好，这个。好，就是我们刚刚的有一个新增一个主角在里面嘛。那你讲过主角怎么换主角讲了吧？好 ，OK。好，那我们其实只做一件事情，就是要做出射击子弹这件事。射击子弹在这边。刚刚讲过，这个其实一个 keyboard input 知道吧？那它现在是用右键嘛？滑鼠你们是用滑鼠左键右键？左键发射子弹。那所以这左键过来之后，那我这边我已经做了，我再做一遍。拉出来之后，就像 spawn spawn， 那 spawn actor from class， 原来的函数是这样子 ，spawn actor from class。选的时候你会说，这个没有 class 啊，这时候你再去选。我们刚刚不是建了一个 bullet class 吗？是吧？然后你就选那个 bullet。那如果我是男主角，发射出来的是 bullet 嘛，敌人发射的是 bullet one 嘛，这两个东西不一样，这两个 class 不一样。所以呢，我做完这件事情之后呢，它就会射出一个 bullet 的子弹，但是位置在哪里的 spawn transform 就要拉出来。那还记得这个是怎么来的吗？这个就是枪口嘛，对不对？枪口的位置拉进来之后，我 get word transform， 记得这是不是用 location？ 因为我们子弹射出来是有方向性的，只要跟方向性有关都要用 transform。所以呢，我这边可以做一件事情，这个我都不要动，这是我做完的，那我再做一遍，就是你把
，Shifter 拉进来，然后呢再把它拉出来之后 ，get word log transform， 然后呢再把这个 transform 拉给这个 span 的 transform 的位置，这样就可以了。这样我就完成了这件事情。好，就完成这件事情。好，这个把它砍掉。OK， 不要，这是我刚刚之前做的。好，那只是说这样子有发射出子弹来嘛，对不对？那子弹发射完之后，我们希望它再播放一个音效，播放音效叫 play sound 2D 就可以了，你就把它从这边再拉出来一个叫 play sound， 就会一个 play sound 2D。你也有一种东西叫做 play sound as location， 这个我也可以讲一讲。play sound 有一个 at location， 就是只在哪里播放。好，这边还有很多种播放方式，好，就是在哪一个地方产生音效。那差异是在于说，如果你这个是 VR 的场景，或是你有方向键的场景的话，它的音效会根据你的位置、大小声不一样。但是我们现在是2D 的游戏，或者说我们发射子弹，其实男主角发射是要大家都听得到的，所以一般我不会特别去指定位置，所以我只要 play 上 2D 就可以了。好，那这时候呢，你再去帮我做一件事情，就是选择你要播放哪一个音效。那它可以播放音效都会放在这边，所以刚刚那个杠就会放在这边出现。OK， 这样等一下就会发出这个杠的讯息。好，那我们就可以试试看，这样子可以发射出子弹，然后播放声。Compile set， 然后按 play。哎，为什么我子弹射不出来？按错键，对，这时候就有放出子弹了。好，对啊，你刚刚骗我说左键，啊右，哦对，对不起，我左右不分，我现在的是左键。好，所以我这样就可以射出子弹，这样了解吗？好，你们先试看把子弹射出来，那我等一下再讲说子弹射出来之后，还有一件事情要讲，就是子弹 overlapping， 这可以稍微做一下，你们可以，因为投影片应该有，就是我子弹碰到的时候，因为有 overlapping， 所以它就会开始减血。好，那个待会说，先做出能够射出子弹，一步来。